家们，新传的新男团还没有正式出道，就已经有成员爆雷了，对着残疾的女生开黄腔，把同学霸凌到躲厕所，还说出道后要和女爱豆发生关系。新传选人是不做背调的吗？这么行径恶劣、道德败坏的练习生，凭什么出道？5月4日，新传男团选优的决赛夜，一共有8名练习生成功出道。朴俊焕练习生综合评分最低，却被新传理事会给捞了回来。叫了他的名字，这个演技把我看笑了，可能早就知道自己会出道，才会演得那么假。其实，在决赛前就有很多爆料说朴俊焕长得丑玩的花了，可新传还是保送他出道了。据说家里很有实力，之前也有过即使不在新传出道，也能在其他厂牌出道的言论。5月16日，韩网爆出了朴俊焕的聊天记录，彻底坐实了他是个烂人。从聊天记录来看，朴俊焕就像个发情的动物，不仅满嘴脏话，还特别喜欢开黄腔。随后，朴俊焕同学也开始爆料，他在初2的时候就和女同学发生关系了，还拒绝做保护措施，不止一次的在公共场合发生关系，然后把这些当作炫耀的谈资，在男生堆里大聊特聊，女生们都很担心女同学会不会怀孕。朴俊焕有严重的厌女症，特别喜欢点评女生的外貌，嘲笑女生的身材。班级里面有个胖胖的女孩，被他说成脖子上卡了巨无霸。他还特别喜欢对一些乖孩子说一些下流的话，开一些低俗的玩笑，甚至还对着一个身体有残疾的女孩说过，要不要帮他把掰开，这样恶心的话。有个孩子因为总被朴俊焕一群人霸凌，中午也不敢去食堂吃饭，只能躲在厕所里面哭。朴俊焕还经常玩一些侮辱名人的梗，一看就是男性论坛的忠实用户。朴俊焕中学时是足球队的部长，其实只是他们几个喜欢踢足球的同学自发组建的团队，还因为有人看不惯朴俊焕，把他踢出了足球队。后来他们关系好了起来，朴俊焕又厚着脸皮回来了。朴俊焕的某个前女友分手时说，足球队的人都是变态，因为他们会对着不认识的女生说哇好性感，多少钱一晚之类的话。他们还参与过之前的 deepfake 事件，把班级里女生的头像合成18禁的照片。朴俊焕的相关爆料太多了，聊天记录大多都是中学的，还有人投稿说他小学时就很出名了，4年级就因为参与过校园霸凌，最终转学，中学时变得更加出名，当地人都知道他的人品不太好。吃瓜吃到这里，真的不敢相信，一个人怎么能烂成这样？这样一个人品恶劣、道德败坏的人，居然做了练习生，还在资本的运作下成团出道了。他以后居然就是一个偶像了。因为朴俊焕之前炫耀过，还没有出道就已经拿到了张元和牛津子的签名，还被爆出过对着女爱豆的照片开黄腔，说出道了一定要和女爱豆上床之类的话。新男团的出道夜，2个师姐团都来捧场了，这就意味着新传要花大力气来捧耀祖。IVE和 Kiki 的团战也握手言和，开始一致对外，联合起来向新传维权，谴责朴俊焕一系列辱女、厌女等侵害行为，要求公司正视朴俊焕的黑料，如果指控属实，希望他取消出道，不要对其他女爱豆造成威胁。现在这些瓜都是朴俊焕同学的口述和一些投稿，还不算实锤。能实锤的是，他的确在中学时谈过很多女朋友。朴俊焕家里人脉也很广，居然能被塞到新男团的出道组。朴俊焕这样的人其实就是韩男基本盘，厌女又可女。这些年有太多男爱豆塌过这样的房了，祛魅这个词说了1万遍，也对这些劣迹斑斑的男爱豆造不成任何威胁。这么看，其实这个瓜和洪胜案类似，洪胜案都屠宰那么久了，新传居然没有任何表示，对朴俊焕的争议视若无睹，可能也想吃一波黑红流量。粉丝要求朴俊焕退团的维权花圈放到新传楼下，不到半个小时就被工作人员撤走了。新传新男团的另一个官选成员朴省炫也被曝性骚扰争议。6代团的营销模式真的太像了，新传的选秀播完了也没人知道，新男团的黑料一出，反而在6代有了一些幸免。新传漠视背调、强推劣迹练习生的行为，不仅是对受害者和粉丝信任的践踏，更暴露公司对黑红流量的病态追逐。K-pop 越来越无聊，都怪这群人。You know you're the best. I know you're the best. You're gorgeous, okay? I love you and that's all that matters.